好，我们来看这个题目哦。一个摆长 L 的单摆悬于 O 点，摆锤的质量是 M，被拉到水平后放开。当这个摆线呢跟水平夹30度的时候，30度在这边。然后呢，这个摆线中间被一个小钉卡住，小钉在这里。摆锤继续掉落，当摆锤落到最低点的时候，正好碰到一个静止于光滑地面上，质量也是 M 的小球。假设摆锤跟小球做一维弹性碰撞，所以呢，它们的质量都是 M，好，一个是摆锤，一个是小球。然后呢，当它从上面掉下来，但中间卡到一个小钉，然后呢，这个是在摆线的终点，哦，正中央被卡到一个小钉，然后底下呢是做一维的弹性碰撞。好，我们大概了解了这个物理事件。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小题。当摆线卡在小钉前，其实就是还没卡到。那请问你摆锤的速率跟摆线的张力是多少？那它是从水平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速度呢是等于零，所以它掉落的时候，它会受到重力跟张力。那我们知道张力不做功，只受重力做功。所以呢，整个在摆动的这个过程中，摆下的过程中，那它只受重力做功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直接写这个结论，就是力学能怎么样？守恒，好，力学能守恒。所以你摆到这一瞬间，好，所以这一瞬间其实是有一个切线的这个速率的，好，切线的速率。所以呢，你得到的动能1/2 m v 平方，其实是来自于你位能的减少。那你减少的位能呢，是这一段高度。那因为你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一个直角三角形。那这个摆线的长度是 L，那这边是30度，所以呢，这个长度就是二分之 L。所以来自于位能的减少，mgh 是二分之 L。所以呢，你在这个卡在小钉前的那一瞬间，你的速度就是根号 gL。好，所以这是第一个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他说，你张力是多少？那你要求力，你其实是要画力图。我们首先先思考这个地方会受到一个重力，超巨力，然后绳子会拉着它，所以绳子会有一个张力。那我们的目标就是要求这个张力。那我们应该要怎么办呢？那我们要把力去做分解。那这个力呢，怎么分解呢？因为它是做一个圆弧的运动，圆弧的运动呢，圆周运动一定需要向心力。所以我们必须把力分解到向心的方向，好，这个叫做法线。还有一个方向就是切线的方向，好，切线的方向就是速度的方向。所以我们要把力分解到切线跟法线。好，那因为圆周运动一定要需要向心力，那这个地方很重要的观念就是法线方向的合力要当向心力，你不能说张力当向心力，因为向心力是 F 等于 ma，那个 a 叫向心加速度，那个 F 就一定要合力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把那这张力本来就在法线，可是你看重力哈，这边是30度，所以这个点点角就是60度，所以这边就是60度，所以我们的重力也可以分解到法线，因此。好，法线方向的合力就是张力减掉重力分解，就是 mg cosine 60度，拿来当向心力，向心力是 mv 平方除以 L，那这个 v 其实就是这个切线速度 v，那就是你刚刚算的这个，所以你把这个带进来，好，那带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解了，这带进来呢。GL，所以它其实就是 mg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 t 减掉
二分之一 mg 等于 mg，所以我们的 t 就等于二分之三 mg。好，所以第一小题是这样子。那接下来我们看第二小题。那如果摆线落到最低点，碰上小球，小球在这边还没，就是要碰上它前，就还没碰到它，碰到它那一瞬间，请问你它这个速率，也就是这个地方也有一个速率，那这个速率是最低点的速率，请问你是多少？还有这个时候绳子的张力有多少？那这个中间就遇到那个小丁，好，这个摆线哈，它在荡下来的，就是摆下来的过程中，它会被这个小丁呢会卡住，那会影响什么呢？就是会影响绳子的紧绷程度，好，紧绷程度。那这个紧绷程度，因为它就是张力。那也就是你在摆下来的过程中，你受到超聚力跟接触力，所以你在被小丁卡住的时候，你的张力紧绷程度其实会变，重力不会变。不过这个张力根本你就算变了，你还是不做功。所以整个过程中哦，你这个张力哦可能变了，你还是不做功。其实张力一直在变，反正它就是不做功。那既然它不做功，还是只有重力做功，只受重力做功。所以，当你只受重力做功的时候，你的力学能还是守恒。所以，我们还是可以用力学能守恒来解。好，从最高点就从这里一直摆摆摆摆摆摆到最低点，你增加的动能会等于位能。那位能就是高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高度呢怎么思考哈？这高度是这样子的，好，你可以看到这个，从这个地方可以画一条线，那你有看到这边有一个三角形，那这个三角形呢，好，其实这个角度还是30度的，好，因为这三十度，所以这边还是30度。那因为他说他是卡在终点，这边是终点，所以这个斜边的长度，这斜边的长度呢，其实是二分之 l，所以30度的这边是四分之 l，所以这边是一个四分之 l，那这边当然也是一个四分之 l。那我们要的是什么？我们要的是整个。从这个地方到这个地方的高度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从这边这样子慢慢给它切过来，好，切过来。所以呢，上面是二分之 l，底下是四分之 l，所以这整个长度叫做四分之三 l，四分之三 l。所以我们要的是最上面的这个点荡到最底下的这个点，整个高度是四分之三 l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来解一下，好，解一下，那怎么解呢？当然就是你增加的动能二分之一的 mv，这时候我们是用最低点，你的动能来自于你位能 mg 最上面到最底下是四分之三 l，所以你就可以解出最低点。好，最低点它的速度呢是根号二分之三 gl，所以我们回答了第一个问题。那接下来他问你说，这个时候呢，线上的张力又是要问力，那又要画力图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图画到这边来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，在这个地方，它现在已经荡到最低点。那问这个地方的张力，那首先当然要画超聚力。然后接触力呢，它就是跟绳子，所以绳子是拉扯着它，绳子拉扯着它。那我们刚才已经有说过哈，你要求张力，因为它是在，其实它在这个瞬间是做一个这样子，你看它是这样荡过来，所以它做一个圆弧的运动，圆弧的运动就是圆周运动，一定需要向心力，所以我们需要的是法线方向，而且要合力拿来当
向心力，当向心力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式子怎么练呢？当然，这个张力一定会大于重力，这样才会有合力。拿来当向心力，向心力就是 mv，v 是指这个时候的速度，就最低点的速度除以 r。那它的旋转半径有没有看到？这个是它的钉子，这个是这样，所以这个地方的半径其实是二分之 l，所以 mv 平方除以 r 二分之 l。好，那因此你只要把这个地方的速度就是最低点的速度，也就是这个速度，你把这个速度把它带进来，好，把它带进来。那带进来，我们整理一下，就可以得到，二分之三，你根号你把平方底下二分之一消掉，所以它其实是3mg。那所以你把这个 mg 移过去，所以 t prime 移过去就会等于4mg。好，这个就比较难了。好，这个是第二小题。那第三小题，当摆线碰上小球之后，摆锤不触及地面，那请问你摆线上的张力？好，那因为关键就是在于什么？这个地方。他说摆锤的质量 m，小球的质量也是 m。就两个质量一样的在这边发生了碰撞，我们说过质量相同，速度会交换。好，那交换之后，所以就变成这个摆锤就停下来，小球就前进。好，所以第三小题呢，就是说，当它们质量相同。然后呢，它们的速度会交换，所以当摆锤摆到最低点的时候，它有一个速度，然后它去撞了一个静止的小球，所以因此这个摆锤呢，它的速度就会等于零。好，那他就是在问你说，那 v 等于零的时候，它的张力呢？那这就很简单了。好，我们这里画个图。好，这个是原来那根绳子，然后遇到个钉子，然后绳子到这边，它在最低点的时候，它本来有一个速度的，然后呢，它去撞了这个小球，但是撞了之后呢，速度交换，所以小球往前进，但是呢，这个摆锤速度就等于零。那因此，他要问这个时候的张力呢？你就画力图，首先先想超距力，然后再想张力。那为什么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说张力是重力？你还是可以用那个观念，就是法线方向的合力当向心力，法线方向的合力当向心力，这个观念一样是可以用，只是呢，你这时候呢？法线方向的合力 t prime 减 mg 拿来当向心力，向心力是 mv 平方除以 r，这个 r 是一半的绳长二分之 l。那因为你现在你的速度已经变成了零了，所以你这整项都是零，那我们就可以知道，只有在速度等于零的时候。这个张力才会是 mg。好，右图中呢，质量 m 的小球紧邻在质量大 m 的大球的正上方，两个球同时从这个高度 h 由静止，然后自由落下。然后呢，这边后面说两球的半径远小于 h。其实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虽然才在图形中看到一颗小一个大啊，半径不一样，但是因为它半径太小了，所以其实我们就是不用考虑啊，我们就把它当成一个指点，只是一个是小 m，一个是大 m，不用考虑呢这个球本身的大小，我们只要想着说它们两个呢都是做自由落下的 h。好，再来这个。
当这个大 M 从地面反弹，因为它会先碰到地面一点点，所以它反弹，那正好跟上面的小 M 呢发生碰撞，碰撞之后它马上停下来。那所有的碰撞都是弹性碰撞一维的，那不会撞歪。请回答下列问题：第一个，这大 M 跟小 M 的比值是多少？首先我们知道哈，他们这两个球哦，都是落下，两个球皆落下 h。那他们在落下的过程中呢，只受重力作功，所以因为他们的加速度是一样的，因此彼此之间其实是不会有作用力，所以它只有受到重力，因此力学能守恒。那力学能守恒呢？所以它在落地的那一刻，它获得的动能二分之一的 mv 平方，就来自于它位能的减少。mgh，其实这个地方不管是小 m 或是大 m，这质量都会被消掉。所以你在落地的那一刻，你的速度是根号 2gh，其实是跟质量无关的。所以不管是大 m 还是小 m，他们在落地的那一刻，他们的速度都是一样的。但是呢，因为这个大 M 呢，它会先反弹，所以呢，它反弹呢，那当然因为是弹性，所以它的能量并没有损失，所以你用多大的速度撞下来，你就是多大的速度反弹，所以它反弹的速度也是这么大。那因此呢，既然是这样子，所以我反弹呢，我只不过我是向上，刚才是向下，我现在是向上，所以它就正好呢跟那个 M 呢对撞，所以跟 M 对撞。那因此我们来画这个简图哈，这个是大 M，它有一个速度，这个速度是 v，是向上的。那这个是小 m，那它是跟它对撞。那既然我设这个是 v，那我这个就得设负 v，因为它们是对撞，一个往上，另向上为正，然后呢，一个是向下，那就是负。好，那这个 v 都是根号 2gh，都是根号 2gh。那因此呢，然后它们就会有一个挤压的过程。那当它们挤压到最严重的时候，我们就称这个是直心速度。这个直心速度就是第一个质量乘上第一个速度，加上第二个质量乘上第二个速度，其实就是减，然后除以总质量。那我们整理一下呢，它其实就是大 M 加小 m 分之大 M 减小 mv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这个是一个挤压的过程，接下来就是一个分离的过程。分离的过程因为我们的关键在于哪里？关键在于这句话，就是我这个大 M 从地面反弹，跟它撞了之后，马上就静止，有没有看到？所以它给的讯息最多的是大 M，所以我们去算大 M 的速度，就是我撞了之后，这个速度，这个我撞了之后马上就停下来，就是我的 v1 prime 其实是2倍的直心速度减 v，对不对？因为它一开始是 v。好，那我呢就是2倍的直心速度，大 m 加小 m 分之大 m 减小 m v，然后减掉原来的速度，我说我马上会等于零，好，马上等于零。那马上等于零呢？那我想哈，这个就是最重要的这个关键，就是这个式子会等于零。那这个式子等于零，我想我们可以解，所以，就是这个系数，就是2倍的大 M 减掉2倍的小 m
除以大 M 加小 m， 这个移过去就等于一。好，那你交叉相乘，所以二大 M 减二小 m 等于大 M 加小 m， 所以大 M 比上小 m 等于三。所以呢，我们的比值就算出来了。现在这似乎还没有用到那个什么 v 等于根号二 gh， 没关系。好，这第一题。第二题，那请问你碰撞后这个 m 可以达到的最大高度是多少？他现在问的是这个蓝色的这个 v2 prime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二小题。他说碰撞后，小 m 可以达到的最大高度是多少？所以我们的目标就是要求那个小 m。就是这个 v2 prime。好，那这个 v2 prime 呢，等于两倍的直心速度减 v2。那两倍的直心速度就是大 M 减小 m 分之大 M 加小 mv 减掉 v2，那 v2 是负的 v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减出来的答案是什么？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大 M 比上小 m 是三，所以三减一，三加一。所以这个地方你就可以知道，这边是四，这边是二，所以其实它就是一个 v，那一个 v 再加一个 v，其实就是两个 v。那因为它现在要求高度，那我们就必须要把这个 v 是 2gh 带进去。那接下来这个小球要往上，可以达到多大的高度？那你在向上的过程，就是小 m 向上的过程，也只受重力作功，所以呢，力学能守恒。好，力学能守恒的话，因此二分之一的 m 乘上这个速度往上的这个速度的平方，应该等于 m g h prime。那这边呢，你就可以把 h prime 就可以算出来是 4h。那或者我们也可以不要这么麻烦，我们也可以怎么样？用整体，不管你中间怎么撞，也就是你从一开始到最终，你的力学能都是守恒的，因为你在这个过程中碰撞并没有让你损失能量，所以我们用一开始呢，这两颗球都在最上面，高度是 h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大 M 呢停下来，那只剩下小 m 往上跳。那已经知道前面有说了，这个是三比一，所以其实这个就是4m，所以那这样就更直接了，就不用去算碰撞之后怎么样，所以这个 h prime 就等于四倍的 h，这样算是更直接了。好，